好了，哎呦，打喷嚏了。我现在上的这个是3轮的，天哪！哇，巨大无比这个熊，巨大这个狗狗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嗯。有几个专门睡觉的。哎，有几个活泼的。哎，那只好活泼啊！哎呀，不行了，走不动了，好可爱呀！这个名字很有意思，叫狗哥里拉，快一点念就是狗哥里拉、香格里拉，所以这名字还挺有意思的。你好，这个是给狗狗设计的，专门给狗狗设计的。这个多少钱啊？这个15000啊！哇塞！还有电的电动车。我知道呀，这个好像拉个人的也没这么贵。这是你们专利产品吗？还没出来。还没出来哦。你们这已经开卖了吗？概念类的。哦。你这个电池能续航多长时间啊？它这个是助力，它就是辅助你变灯、半变速度，正常40公里。这个发电这个是要10级的啊。这个那这个电池，它出厂就带这一块电池是吧？这个我骑上去感觉这个好长，然后是2个轮胎的。但是我有个问题啊，你骑上以后了，这个前后轮胎会不会太远了？那反正不影响骑的。哦。哇塞，这个周围可调，然后看到了吗？这一款。哦，它那是3轮的，这个是2轮的。哇，我下来了。这个是3轮的，我现在上的这个是3轮的。然后呢，前面空间很大呀。他们的特色就是这个，看到了吗？它有这个弯折技术。这个是18000的，这个感受反正挺结实、挺厚实的。这个不能蹬，但是它这个也是。前后行程也挺远的，你看，就是这种感觉的。这个应该有里程表和电量储存吧。他骑的这台就是稍微小一点的，然后这2台，它那个格子是给小宠物放的。他们这个团队80%都养狗，之前是训狗师。他们训的狗狗出现在了2018年的央视春晚上，有一个节目就是他们训的，所以可能考虑到这种需求。这个空间非常大，可以装好几只大狗，那个能装2只没什么问题。这2个呢是装小狗狗的，售价3000多块钱，应该是你现场可以订，但是不能把这2台开走，因为他们只带了2个产品过来。这台呢就很有意思，很有意思在哪呢？你往下看，看到了吗？这个跟我们常规的电瓶车踏板不一样，它有个小扶手，然后它这底下还有一个给宠物的空间。这个呢，这个小扶手是给小朋友用的，小朋友可以坐在这，大人坐在这。然后这个呢是给小朋友蹬的，这个是给大人蹬的。这个呢是小宠物用的。
这个后面的是装物件的。哇，这个颜色也蛮 Q 的，你看从后面看。这一台呢也是小型的，小型的呢这个呢也是给小朋友的，然后这个是给大人的。这个其实前面也可以有一个那个扶手，如果小朋友不想用这个呢，就是坐在这，或者是坐在后面也 OK 的。然后这个后面呢，这个整个也是给小宠物的空间，如果觉得小宠物容易蹦出去呢，可以在这侧面加一个小挡板。哇，你看这个脚蹬，这个是3用的，非常的实用和方便啊！这个产品有意思啊，它携带很方便啊。这是看着是八角笼，但是呢，看到吗？这几个螺丝是可以拧的，你松了以后可以变不同的形状，可以变成八角笼的形状，也可以变成正方形的形状，上下是可以拧的螺丝。这个是这样厚厚的板子。这一款在我们国内的社交媒体上卖的不错的。这个后面是京东在搞活动，会送这种袋子。现在在医馆，这里面的东西挺有意思的，有一些新品。比较印象深刻的就是刚才那个狗狗自行车，这个老板呢以前是做训练狗狗出身的，然后呢因为算是用户吧，有这边的实际需求，然后就想能不能做一个给狗狗用的自行车。主人出去的时候呢，可以在车上带狗子，因为现在如果你带狗子出去，你只能让狗腿着，然后你骑着车，或者是你开着车。但是呢，有了这种电动自行车，你出去有非常非常方便。它也是针对这个痛点嘛，然后他自己家呢，在哥哥家是有这个产品供应链的，所以呢，他自己也有实木的工厂。借着这个优势吧，他把这个设计给哥哥了，让哥哥给他变成现实了。狗乐园帐篷、狗狗推车。今年不知道为什么这一届宠物展带狗狗过来的人很少。往年的宠物展经常可以看到很多带狗狗的。这个应该是挺成熟的一个体系了。还有这个渠道，人家在做国外了，应该是专门针对国外市场做的款吧。这种就是各种宠物的车子，这是宠物窝，感觉这个特别有喜感的。这是狗狗的公主窝，小型犬的。天哪！你好呀。哦，这还有一只，迷迷糊糊睡着了。看它的舌头，太热了吧？它这个太热了吗？它舌头怎么这样？它本来就这样。那这个就一直在睡觉呀，它。最敬业的，这个累了，这在睡觉。完了，哎呦，打喷嚏了，哎呦，这一只困了，哎呦呦呦呦。我背后的这两只狗狗过上了芭比公主一样的生活。我们是有各种主题的，现在呢，把狗狗打扮成公主的样式。除了这个当前的这个主题呢，
他们还有中式主题，不过这个商家没有，但是别的商家是有中式服装的主题的，还有这个属于公主服装，应该还有其他主题的。现在已经卷成这个样子了。这个是抖音的分柜，还逗狗子、金毛，这还有一个拉布拉多。好乖呀，这金毛。这个是抖音做的导盲犬的公益活动。这样说的太对了，每年申请导盲犬的人特别多，但实际上能经过测试的推到市场上的导盲犬非常非常的少，所以很多残障人士还是没有导盲犬。这是爱心活动找到的小流浪麦兜。还记得这狗子吗？刚才在那个摊位，以为自己被抛弃了，一直在叫来着。这两粒很吸睛啊！这里呢，再给大家举个小的例子，这样的话呢，医院的话是快速的。这有什么区别呢？都是给猫猫的，哦，它的功效不一样。这个是溶解秒粪时稀释尿液，提高消化吸收率，增强免疫力。这个细分的太细分了。这是哇，这个宠物的、医疗的、生物用的东西，它是兽药的开发和生产。这是什么药啊？补充剂啊？这个营养膏，这个是暴龙节天气毒药。这是宠物用的益生菌。饼干吃的东西，小零食。深海鱼油。是什么呀？喵喵，宠物洗护的。哇，做这个东西是人工整一面墙啊！这纯人工贴上去的这个东西，一个小钉子加一个小片片，看起来是蛮漂亮的。这个是宠物医院，这是宠物医院的收费，豪华体验，这是给猫猫狗狗做体检的。哦，这是还挺细分的，你看有幼年猫、幼年犬、老年犬和猫、成年猫、成年犬、血常规、皮肤。这里最贵的是什么？看哦，这个套餐最贵的是这个老年猫全套的是2888。哦，总价是5290，打完折是2888。哇塞！